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22号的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石玉兰。新闻首先来看到县议会的消息，县议员魏嘉贤22号的上午在议会定期大会县政总质询当中，就建议县政府能够成立防灾局的构想，平时就可以做的各个单位横向应变的紧急救灾调度，而另外也确实要盘点花莲的观光景点，并且跟着旅宿业者来共同合作，提出安心安全的旅游环境，找回旅客对花莲的信心。县议员魏嘉贤22号上午在议会定期大会县政总质询中表示，从花莲所面临的风灾、地震等天然灾害来看，远比其他县市还多。平时就要好好做好各级单位横向紧急救灾调度工作，也因此他就特别提出了成立防灾局的构想。另外，没有了太鲁阁，花莲的观光何去何从？花莲要如何恢复生机？县府要跟着旅宿业者共同合作，一起打造出安心安全的旅游环境，才能赢回信心。那今天质询重点分两个部分，一个部分是我们还是要建议相关花莲县政府甚至中央能够修改一些组织编制，那增设一个防灾局。那以花莲来讲，每每遇到台风或地震，其实每一年都会遇到的一个状况，那怎么样减灾，然后让这些训练能够统一统合，那不至于各做各的，然后当紧急应变中心成立之后才能够做统一的调度，我想这些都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那再来就是我们太鲁阁无限期休园之后，我们可以思考一下，必须要盘点一下花莲境内所有的观光景点，其实这些观光景点都是安好的。那我们也是再次强调，花莲县政府跟我们一些旅馆业者能共同合作，来提出安心安全的旅游环境的认证。那接着就是与那国丁，跟我们过去都是非常深厚的情谊，是全台湾最久的一个姐妹市。如果说能够恢复过去能够有直航的部分，也许可以创造出另外一个新的观光景点，那也可以跟花莲来做相关的合作，那也许可以把花莲跟与那国丁的资源观光的潜力无限放大，那重新塑造花莲的观光的一个游戏的一个方式。那再来就是过去很多的游乐设施都常常被检讨有没有合法的问题，游戏的方式，那我们希望趁这次地震之后赶快把一些法规做详细的调整，那等重新花莲开箱之后，观光客来到花莲可以参与各种不同的游乐方式跟观光景区。花莲能玩的地方非常多，但玩的花样却无法跟上国外。在花莲常见的溯溪、沙滩车、冲浪、飞行伞等等的活动，过去10个有8个不合法。花莲县政府应该要趁这个时候积极找出法源依据来解套，让更多的人能够徜徉在大山大海的花莲，体验更多元的极限运动活动。记者综合报道。